一个名字，想起你真正的主人，妖心中无知有手。一本蜕变大法，让你成功，也乎你诅咒，你将永远生，你也会永远死。你用盲曲抛弃你生命中占有的美好，你用威望摆脱痛苦的根源，到最后你终于谁也不是，你只是你，一个别人给你的名字，你也不是你，因为你不复存在。我不能给你警惕，因为你将连我今日所讲的话也将毁谤。为什么？这是谁在讲话？为何我有这段记忆？蜕变大法，我是从何得来的？罢了，妖别龙君欲剑的时刻已经到了。该是转身比剑的时阵，是名怪人。哼，总有一天，梦中人的自立的身上找到真相。